奇妙的午睡时间。小头爸爸，哎，快点快点，哈哈哈，接招。你们在干什么呢？哎，我和儿子玩一局游戏，好不容易休息一天，就放我一天假吧。放假可以，但是今天你要督促大头儿子睡午觉，可以吗？小头爸爸，哎，快点快点。哎哎，来了来了，知道了知道了，微笑妈妈，保证完成任务，你快点出门吧，别迟到了。爸爸来了，继续玩啊。嗯，小头爸爸，午觉别忘了。哎，好的好的好的。哎，有人吗？快递来了。哎，好好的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哎，快呀快呀，小头爸爸，就差您了。哎，来了来了，好了。啊，哎哎，哦，哎呀，就差一点儿呀。啊，哎呀，我忘了。喂，微信妈妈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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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就去睡，马上。小多爸爸，我睡不着，刚才那场游戏应该我们赢的。没事的，大头儿子，午觉起来我们再来，肯定能赢，快睡吧啊。好。是不是我在这里看手机打扰大头儿子呀？嗯，嗯，嘿嘿，哈，大头儿子，怎么不睡午觉？我睡不着，怎么办呀？问问蛋宝该如何？蛋宝，我在，我在。蛋宝，你搜索一下，怎么能快速入睡呀？睡前一杯热牛奶安神，有助于睡眠。这个办法以前试过，喝完牛奶大头儿子总是上厕所，更睡不着了。我这怎么睡着了？大头儿子呢？哎哎哎哎哎耶，哈哈哈哈，我打到了。你们还挺会玩的呀，看我的厉害。怎么样，要不是我刚才睡着了，你们两个都不是我的对手，根本。怎么又忘了？哎哎，蛋宝，你还有什么好方法吗？听音乐也可以促进睡眠。那放一首来听听。不错，大头儿子，我和这首曲子还有一段小故事呢，你要不要听啊？我最喜欢听故事了，要听。那你躺好，爸爸讲给你听。在爸爸小的时候呀，第一次听到你这首曲子，就觉得非常非常好听。那时候，爸爸有一个学音乐的同学，他从小就非常有音乐天赋，爸爸和他经常听这首曲子。哎，这就睡着了。早知道一开始就讲故事，嗯。小头爸爸，大头儿子，我回来了。人呢？嗯嗯，哎，手机在呀，应该没出去。维修妈妈，你回来了。维修妈妈，维修妈妈，你怎么回来的这么早啊？你别告诉我你们俩睡午觉睡到现在。是啊，是是。你们真行，居然睡到了下午五点钟。哈哈。
大闹商业街。哎呀，不好！蛋宝，你的速度好快呀！既然蛋宝这么厉害，我就再来试验一下他吧。蛋宝，你能接住这个吗？哇，蛋宝实在是太厉害了！我说大头儿子，不要太调皮。嘿嘿，小多爸爸，这太帅了！大头儿子危险，蛋宝快停下来！小多爸爸，您知道吗？蛋宝的速度可快了，我今天在幼儿园玩得太累了，回来的时候都走不动了。以后要是能让蛋宝接送我去幼儿园就好了。那可不行，大头儿子，这很危险的。蛋宝的电动脚踏车是不能上马路的。小多爸爸，我们就在家里玩玩不行吗？那也不行，大头儿子，家里空间小，蛋宝速度那么快，万一碰上了怎么办呢？你自己一定要小心。好吧，这里也不行，那里也不行，哼，那我就带蛋宝出去玩。蛋宝，我们出去玩一会儿吧。蛋宝，开启电动脚踏车模式。好的，好的。大头儿子，大头儿子，快了。哈哈，蛋宝，再快一点，再快一点。靠右。好的。我是一名合格的驾驶员，小头爸爸根本不用担心。哎呦，这是什么东西呀？蛋宝，再快点。好的。大头儿子别怕，爸爸来了。小黑狗，你看你的纸盆在我这儿呢。还好。哎呀，大头儿子，蛋宝，快停下来！小黑狗追了。小头爸爸怎么样了？大头儿子，注意前方障碍物，注意前方障碍物。蛋宝，快停下！刹车损坏，无法减速。快躲开！对不起。小头爸爸，快来帮帮我！蛋宝的刹车坏了，停不下来了。别慌，儿子，驾驶蛋宝去健身活动场。蛋宝，绕着小广场前进。好的。小头爸爸，对不起，我不该不听您的话。大头儿子，吓坏了吧？我以后再也不骑电动脚踏车上马路了。大头儿子，承认了错误就是好孩子，这次你一定要吸取教训，以后再不能这样贪玩淘气了，知道吗？我记住了。还有，骑电动脚踏车等新型交通工具一定要在合适的开阔场地，比如健身活动场里啊，一定要记住电动脚踏车是不能上马路的。大头，等一下幼儿园见，我先走哦。小明，不能骑平衡车上马路，快停下来。这很好玩的，速度还快。我知道，但是太危险了。小头爸爸说要在安全的地方才可以玩，我们还是一起走路去幼儿园吧。
好吧，大头。嗯。